只能这样做了。你又准备换同盟者了吗？斯特里奇，别冒险！别慌，这是我制造的逃生通道。看来还不是很熟练。谢谢。说不定我们只是想亲手杀了你，斯特里奇。现在我们必须联手才能对付女王了。不过在那之前，我们还有个问题要解决。克里曼，你认为同样的剂量使用2次，还会有人上当吗？不得不承认。TUP 上千年的积累取得了太多成就，零核震武器、核震屏蔽装置、创世装置、分解者，每一项成就都令人惊叹。虽然是以无数人的生命为代价，但这一切对于现在的我来说已经都没有意义了。这个世界没有未来。难道你不想统治全世界了吗？你认为对于已经成为神的我，还需要再参与人类的争斗吗？我要去做神应该做的事。哼！但你们可以继续，毕竟只有弱者才有继续战斗的理由。还有个问题，你曾经是 TUP 的成员，对吧？是的。你们认为在分解者和 TUP 的战争中，谁会赢？分解者的力量远比 TUP 强大，力量远比人类强大的动物同样有很多。人类和动物的竞争中，人类有智慧取得了胜利。以后的历史中，主宰胜利的一方同样要依靠智慧。虽然分解者本身也是依靠智慧来获得力量的，但 TUP 最大的优势在于，他们比分解者更加了解分解者。牧师，你怀疑我再次跟女王串通，这有什么意义？我已经抓住了你和无知者。你们把我关进监狱，让我有时间冷静下来思考整件事情。当那个叫凯伦的小子再次出现在我面前的时候，我终于明白了，你们的目标不是我和斯特里奇，也不是女王和她的病毒。更不是夺取这座城市，解放这里的市民。从一开始就让凯伦去牵制我们，当个毫无意义的炮灰。真正的目的其实是让他当诱饵，因为你们知道他的出现意味着什么。一个分解场为0的分解者。异域女王一定告诉过你们创世被破坏的事情，知道谁最不想让世人知道世界的本质，所以你们的目标从头到尾就只有一个：
血气者何等？老公，这条路真的可以逃出城吗？肯定可以。我们还能使用互联网和移动通讯，就说明连到城外的通讯光纤并没有被截断。只要顺着光纤走，就一定可以离开这座城市。你在干嘛？打电话给我的朋友，让他们不能告诉他们。如果有太多人从这条路逃走，就会被女王的手下发现。至少要在我们确定已经逃出去之后，再打给他们。而且这是很容易想到的逃生路线，我们必须再快一点，留给我们的时间不多了。老大，贝拉，你想一个人逃走吗？你可以跟我一起逃走。你杀了我的妹妹，不是我杀的，是你把她推到枪口下面去的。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只是想活命。你想怎么样？替你妹妹报仇，一刀砍死我吗？好吧，反正这是个人性泯灭的时代，人命没有老鼠值钱。快动手吧！可是，你能够在这么多普通人面前，在小孩面前砍死一个活生生的人吗？我知道你不会这么做的，你是好人，这辈子只对白海突击者那种怪物挥过刀。你要做的是英雄，而不是杀人凶手。而我注定要一辈子沉浸在自己心灵的折磨之中，为自己的所作所为忏悔。那么多人为我而死，可是我只是个胆小鬼呀！而且说不定是佩儿自己想为我挡了一枪，为我去死呢。你也不想让自己妹妹白白送命吧？胡扯！我才没有想要替你去死呢！哎，你刚才说什么？难道你成了？